我首先为大家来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店的招牌哦，它是牛三宝面，它是有三种的食材组合在一起，都是牛筋、牛腱肉跟蜂巢肚。那我们选用这3个是在牛肉部位里面，它是属于比较高档的部位，它的层次跟它的口感远胜于其他的部位。那我们的汤头，这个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我们用金门的黄牛大骨做汤底来做一个